端午假期，有些的高雄义大世界游乐区的民众呢，又面临了惊魂记，因为挑战极限的游乐器材突然发生了故障，让搭乘的32名游客受困在半空中，长达7-8分钟。消防局获报以后呢，出动云梯车前往抢救，这才化解危机，让饱受惊吓的游客觉得非常扫兴，但也庆幸自己保住一命。我们就卡在最顶端那边，然后有工人就上去帮忙修。极限挑战列车来到轨道最高处，没想到下一秒没有往下俯冲，而是像这样足足在空中停了7-8分钟。哦，好险，我们还没有那一趟没有坐在上面啊。我们看到很臭，还有人不舒服的呀，2-3个左右。32名乘客顶着大太阳，在下午3点多卡在半空中，当时温度高达34度，还好工作人员紧急排除，化解一场危机。而初步检查发现，可能是游客身上异物掉落惹的祸。那个设备，它为了要保护这个设备的安全跟人员的安全，所以它启动了安全的这个装置，所以我们的那个车子会紧急的停下来。游乐园除了退还32名游客全部门票，并送上下午茶外，也立刻回报市府主管机关，承诺通过复检才会重新开放。只是这已经是同一项游乐设施第二次出包，想要挽回游客信心，恐怕在降低事故发生率上还得多加把劲。 TVBS 新闻林一邦和新来三居小组高雄报道。